猎鹰号气膜实验室在广州近期的疫情中承担起超大量的核酸检测工作，日检测产能可达18万管。而在这么多个气膜舱中，二号舱被称为最强制舱。据统计，从6月2日开始运作，截止到6月17日，二号舱累计检测核酸样本25万管，是全场唯一一个一天曾检测破3万管的舱，超过了猎鹰号原定的单日单舱最大的检测量。这位就是二号舱的组长童景妹，96年出生，另一位成员张小璐98年出生，还有蒋之化99年出生。这就是猎鹰号里的最强95后团队。凶猛的病毒面前，非常年轻的队员配置，但这帮年轻人甚至还有点固执。在满是高科技的实验室里，他们喜欢用人工来比拼机器。让我们来看看机器的速度。再来看看组长童锦妹的手速。相同的时间内，机器完成了1管，而童锦妹完成了3管。个人觉得，一个是，主要是因为我们这个团队里面，沈阳这边公司的小伙伴比较多，他们的能力和速度是比较强的。第二个，大家很团结，而且这个用心一处，大家都赶紧说啊，赶紧做吧，赶紧做，就没有懈怠，没有偷懒，所以说达到这样效果是，我觉得很正常的。童锦妹就是来自沈阳，她介绍机器的优势是稳定，持续时间长，但人手更加灵活，可以变通，加上练成了单手拧管的高级手法，以及和伙伴们更合理的分工合作，一天下来他们能多完成3500份核酸检测，这对于大面积的普筛意义重大。如今这个团队已经高强度运作了超过20天，22名成员分2批24小时不停工作，这一身防护服一穿上就是12个小时。在疫情严峻的时候，他们经常为了工作忘记吃饭，忘记上洗手间。但这帮年轻人既来自全国各地，也在全国各地都发光发热过，经历了武汉的大筛查，然后呢又去了北京支援，3月份的话又去了广西支援一下，然后现在因为广州这边需要我们，我们又来这边支援了。其实来广州是非常匆忙的，其实早上它是一个周末，是一个周末在家休息嘛，然后7点钟起床的时候，我发现我的领导告诉我广州这边疫情有一些严重了，那也是需要一些专业的人员去帮忙支援，那我也是义无反顾吧，毕竟是从事了这个医疗的行业，那救死扶伤或者说是冲锋在前就应该是我们的义务，然后我是7点钟得到通知，10点钟去出发去了机场，然后下午就到了广州。团队里有不少成员都是第一次来到广州，大家忙碌了近1个月，但除了这座体育馆，广州到底是什么样都没感受过。我在这里已经待了20天，因为工作时间的原因嘛，每天要工作12个小时，其实很少出体育场，可能每天见到太阳的时间都是有限的。童锦妹说，现在吃到的广州的饭菜对她来说太淡了，但是等疫情结束，她最想尝试的依然是去喝一次广州的早茶。